在监狱里面啊，他们得到这样的病呢，就引发这个医生
很大的兴趣啊，很大的兴趣。为什么健康的年轻人会得到这样的一个疾病呢？后来啊，进一步研究啊，发现的结果呢，他们都是同性恋者啊，同性恋者哈，然后他们感染一种病毒，叫做这个 HIV 病毒啊 ，HIV 病毒啊，就是人类免疫缺乏病毒。那这个病毒感染了这个人之后啊，它会使得这个人呢，他身上的免疫系统啊，互相的攻击。也就是说，你的免疫系统会被另外一个免疫系统把它杀死啊，所以会使我们人类的免疫能力啊大大的下降啊，大大下降。所以它是后天的哦，它并不是先天的，它是后天的啊。你感染了这个病毒，这个病毒啊会造成你的免疫系统的一个互相的残杀啊，让你的免疫系统啊到最后完全被破坏掉啊，被破坏掉。所以呢，它虽然表面看起来很健康，可是事实上它的免疫能力啊是非常非常的低的。所以它感染一些本来年轻人不会感染的一些疾病，一些疾病哦。那关于这个艾滋病啊，现在开始有很多的一个治疗的一个方式啊，虽然说效果还不是说非常的好，但是呢，最起码我们已经有一些开始啊，有一些开始，像比如说大家熟知的一些鸡尾酒疗法等等啊，鸡尾酒疗法哦。那这个是世界啊艾滋病人口的一个比例，现在已经开始趋于缓和哦。那每年呢，大概有100多万人啊会死于艾滋病。吓死人了，100多万人哦。那未来呢，可能还有30000000人啊，会因为艾滋病而死哦。那事实上，这个艾滋病的一个人口啊，一直都是台面上的啊，台面下有多少人口呢？这个无从估计哦。那可是啊，从台面上的数据看起来呢，它是有逐渐缓缓的一个趋势啊，逐渐缓缓的趋势。那如果说从这个地区来看呢，同样的一个问题又出现了，大部分的艾滋病人口啊，都是在一些啊这个开发中的国家，是未开发的国家，所以，我们要怎么继续想这个事情呢？就这些国家，在撒哈拉沙漠周围的一些非洲的国家，或西亚等等这些国家，它的人口啊，又不断的成长，它的人口全世界人口的成长，主要都是由这些国家而来哈。然后他们的粮食又短缺，然后他们的疾病呢，又分布率又这么高，比如说像这个非洲这个沙漠周围的非洲的国家，100个成人里面有5个成人是得到艾滋病的，所以它比例非常非常的高哦。那由于现在这种医药的开始啊，发达了哦，然后大家开始重视到这一块所以艾滋病的人口比例已经不是直线的上升，已经渐渐的缓和哦。那前一阵子啊，很流行，就是前阵子爆发的伊波拉病毒啊，这当然不是在我们这里爆发了啊，这个在等下我会提到一些国家爆发伊波拉病毒啊在如果说这个得到伊波拉病毒的患者完全没有经过医疗的一个处置，他的死亡率啊接近九成，10个有9个啊会得到这个伊波拉病毒啊会死亡，它是一个很严重的一个很厉害的一个病毒啊，出血病毒哦。那到这个2月27号为止啊的一个 data 啊，就是 WHO 世界国际卫生组织啊，它的一个数据显示啊，几内亚还有利比亚，还有43个共和国，这三个国家啊是啊，这一波伊波拉病毒呢，这个发病人口最多的哦。那前面啊是疑似病例未经证实的哦，有经过这个临床检验证实的大概有14000多人啊，14000多人哦。那到最后呢，有大概10000人啊，9000多人啊，死亡哦，所以它的致死率啊，大概是七成左右。那这些呢是，不好意思，这些啊是经由医学检验所认定的啊。那当然呢，也会有一些医疗的介入啊。其实，在这种情况之下呢，它还是有大概七成的死亡率哦。还好后来很多旅游警示啦那开始有些管制，所以。大部分的伊波拉病毒的一个患者啊，都局限于在这几个国家。那在《Times》这本杂志啊，它所选出2014年啊，这个2014年啊，这个 Person of the Year， 就是说年度公民人物啊，大概就是这些人。那他就是伊波拉的fighter， 就是对抗伊波拉的人啊，就是泛指这些对抗伊波拉的这种战士啊，这些勇士啊，这是《Times》所选出来的2014的。年代人物那另外还有比如说像汉他病毒主要由老鼠所传染的这个汉他病毒也是一个出血病毒，这个大家可能就比较没有那个idea
是已经很久，在世界上已经很久没有这样的一个流传啊、哦。可是啊，说它已经绝迹了吗？在两年前哦，2013年，在美国的优胜美地国家公园哦，这是一个非常非常漂亮的一个国家公园哦，是全世界很多地方的观光客都会到这个地方来的啊、哦，这个地方来一个很棒的、很漂亮的一个地方。那在美国的优胜美地国家公园呢，在2013年啊，就发生了一些例子啊，而且啊，甚至有3个人啊，因为汉达病毒而死亡。同样的，是因为他这个国家公园里面的帐篷屋，它的设计啊，会有老鼠躲在那个两个帐篷之间啊。这个地方其实我去过好几次，那个帐篷屋是可以很亲密体验那个当地啊环境的一个住的地方啊，住的地方哦。那所以导致呢，他就关了几个月，然后把所有的帐篷都拆掉啊，重盖，重盖哦。那你看这个汉达病毒听起来好像是已经有些同学甚至可能没有听过，是啊，事实上这些病毒的存在啊，它还是存在的，只是说它有没有发作而已啊，没有发作而已哦。那这就是我们刚刚所提的帐篷屋啊，它不是木头水泥盖的啦哦，它是这种塑胶帐篷所搭起来的帐篷屋。那离我们比较近的，比如说像禽流感啊、哦，在几年前，这可能是在你们在说不定是幼稚园，对不对啊、哦？在这个年代呢，所发生的一些禽流感啊，这个两只脚的这个禽类呢，哦，受到感染之后，往往都会被大量的扑杀。其实到现在还是一直有这种禽流感的威胁啊，禽流感的威胁哦。那禽流感呢，有很多的病毒形态啊，其中一种啊叫 H5N1 啊、哦，这是曾经流行过，造成很大恐慌的一种啊这个。病毒啊，一种病毒哦。那除了 H5N1 之外呢？哦，它可以造成禽流感，在家禽里面普遍流行的一个感冒啊、哦，流行性感冒。那还有比如说像 H1N1 哦，事实上跟刚刚的 H5N1 啊，只有差一些编号而已哦。所以这个其实是流行性感冒病毒的亚种啊、哦。其实它们都是流行性感冒病毒的啊、哦，只是有一些小差异，然后被次分类出来的一些亚种哦。那 H1N1 呢，就导致1918年跟2010年啊的一个流行性感冒啊的那个时候2010年啊叫猪流感啊叫猪流感。那2010年流行完之后，哎，是不是就没有了呢？其实啊，在世界其他国家，2013年啊印度啊就流行了啊这个 H1N1 这种流行性感冒。那这种流行性感冒啊，有很多人啊会提到一个问题，就是说它是禽流感啊，对。它是啊，这个也是禽流感。那还有啊，马的流行性感冒，还有猪的流行性感冒。哦，2010年啊，这种猪的流行性感冒。那关我们什么事啊？这个动物是这样感冒的，那就让它去啊。对，那鸡生病了，可能就大量扑杀而已，跟人类什么关系？跟人类有什么样的一个关系？那市场你可以看到呢，这个像这种所谓的 H1N1， 它在这个西班牙在史蒂史上啊，1918年呢，哦，就产生一个大流行。这个大概杀死了全世界1%的人口啊，1%的人口哦。为什么在动物身上发病的这种病毒啊，我们都会很担心它变成是所谓的人传人啊，对不对？大家一定听过，万一这个病毒变成人传人的话，就麻烦的。我们来讨论一下这个问题哦，为什么我们都会很担心啊、这些？在其他物种上面的一个病，流行性感冒病毒，万一跑到人上面变成人传人，那就麻烦了。为什么会这样呢？阿丽志平来了吗？我的发问哦，我是随便叫的嘛，我也不会。你有没有回答？答对答错，通通不会影响到你的分数啊。我只是想说大家一个叫互动哦，你们参与的方式哦，不要只有我在上课，大家一起想一想，答对答错都没关系啊，都没有关系哈。哎，我刚刚问过你对不对？哈，人没有那种抗体，那又怎么样？所以比较重一些。我们人从来没有遇到过这种病毒。当这种病毒一旦到人身上来的时候呢，就会造成啊，我们毫无抵抗的能力，毫无抵抗的能力。那一旦它到人身上去，又不变成人可以传给人，哦，那问题就更大了。尤其现在啊，这种交通这么发达，哦，今天可能在香港发病，可能明天啊，这个 case 呢，哦，这个例子可能就跑到美国去，跑到加拿大去，哦，在以前的那个 SARS 病毒呢，一开始啊是从香港，哦，就是从中国大陆，然后再接下来传到香港，那香港呢有一位医生还是教授，后来他搭飞机到温哥华，所以就传到那个北美去了，
哦，所以现在这个交通啊非常非常的发达，所以不再有区域性的限制，不是在只有这个小岛上面会花费，只有局限在这个小岛，不是，现在要散布到全世界是非常非常非常快的。如果这个病毒本来是不小心从动物身上跑到人身上去，那万一它又能够有能力在这个人身上活下来，然后传给其他的人，哦，那就会造成大流行，哦，造成大流行。偏偏我们对这些病毒，人类以前从来没有遇到这种病毒，所以呢，你等你一旦遇到之后，你的免疫系统完全不知道怎么办，哦，完全不知道怎么办，所以就会产生了大流行。那大流行当然就会有一些啊，这个比较严重，可能就会有死亡啊，这等等这些问题啦，哦。那接下来我们再看一下哦，这种生态平衡的破坏。那生态平衡的破坏啊，在我们第二位老师陈梦谦老师呢，哦，他会跟大家讲这个生态这一方面的一个内容，他会讲的比较多一点点啊，所以呢，我稍微带过去哦，我们都知道啊，这个全球的暖化啊，气候的一个巨大啊，这个巨变啊，就是产生很大很大的一个变化啊，一个变化。那所以啊，地球变得越来越热啊，那我们在这个地球上面呢，有一些啊，这个生物呢，事实上已经有的已经开始在灭绝，开始在灭绝哦。这是啊，2012年跟1979年啊，哦，在北极哦这个地方呢，啊，关于啊它的永冻层啊，是今年一整年呢都不会融化的一个冰层的一个分布，冰层分布哈。1979年呢，哦，这在这个地方呢，哦，它时常都是结满冰的，可是到2012年呢，哦，它这个区域都是在同样一个月份记录，它这个地方啊都融掉了，哦，本来有冰的地方现在都融掉了，因为全球暖化的关系呢。啊，有些冰啊，本冬年都不会融化的冰呢，现在事实上啊，已经都融化了啊，都融化掉了啊，哇，好热！啊，所以就网络上看到这张很可爱的图哦，啊，在没有人类的地球，没有人类出现以前的地球呢，哦，是这个样子。啊，那有人类出现了以后，地球呢，啊，就变了一个模样啊，变了一个模样哈，哦。好，那所以我们刚刚啊，就是做一个简单的介绍，其实是一些比较简单的内容了哈，哦，简单的内容大家稍微听过就好，听过这就好。考试没什么考题在那里哈，哦，没什么考题在那里。好，那我们接下来来看一下哦，我们面对了这么多的问题，那我们首先呢，啊，先来了解一下啊，哦，这个生物啊，它的一些基本现象啊，哦，跟原理。基本现象跟原理哦，我们为什么要了解生物？那生物有什么特别的地方呢？啊，生物有许许多多的一个特性啊，特性啊，比如说啊，生物是加工化的啦，代谢作用啊，恒定啊，哒哒哒哒哒。我们等一下陆陆续续啊来讲这些啊，这个生物的特性，啊，生物的特性哈，哦。生物啊是由细胞所构成啊，细胞啊是生命活动的一个基本单位啊，这个我想大家都知道啊。不好意思，我今天课程介绍的时候稍微漏讲一点。就是我们这门课生命科学基本上是通识，所以呢，以往有几年前有同学反映说，啊，这门课的内容啊，其实并没有很深入。对的，我们这门课的内容不会很深入啊，不会很深入。所以你如果对生物啊非常有兴趣呢，我建议你继续我们生科系开的生物啊这种专业的课程哦，啊，可能你会比较有得到更深入的一个内容啊。深入的内容哦，啊，这个是我补充。如果说你想要在这门课得到比较深入的一个生物的知识呢，哦，事实上是没有办法得到的哦，因为我们这是通识课程啊，所以我们并不会讲得非常的深入啊，不好意思，就是插了这啊中间穿插了这样的一个话。好，那细胞是生命活动的一个基本单位哦，那细胞呢是具有完整生命最简单的一个物质集合形式，到底在讲什么？我们就直接看好了哦。有些生命啊是由单一的细胞所构成，比如说像大肠杆菌。它就是一个细胞构成一个生命啊，构成一个生命。那比如说像蚁藻啊，它也是单一个细胞就构成一个生命啊。比如还有其他的一个像蝙虫等等啊。那有些这个高等的生物呢，它是由很多很多的细胞大家来构成一个生物。比如说像鸽子呢，它是有各式各样的一个细胞啊所构成。比如说一个鸽子呢，它就有神经细胞，还有上皮细胞，有肌肉细胞，有这个血球细胞等等等啊，这样各式各样不同的细胞所构成，它是多细胞的一个生物。比如说呢，啊，这个植物呢，哦，它的叶子啊里面啊就含有各式各样的一个细胞来构成。那基本上不管是单细胞的生物，或是多细胞的生物，它都是由细胞啊所构成啊，由细胞所构成哦。那所以细胞是构成所有生物的基本的一个单位啊，基本的单位。那事实上在
一个细胞里面呢啊，又有所谓的胞器啦，还有一些分子、一些蛋白质啊等等啊，这有更细微的一个啊一个内容物啊，更细微的内容物。我们在啊下个礼拜呢，大概会稍微提到一些啊，比如说像胞器它的一个功能啊等等啊。那我们今天呢，大概会从下面哦，从细胞往后讲，往后讲哦。细胞呢，接下来会构成一些组织，组织构成器官、构成系统、构成生物等等。那以系统来说，我们刚刚说细胞会构成组织、器官、系统。我们人类有哪些的系统呢？啊，我们实际上有非常非常多的种类的一个系统。你想到的，我们有什么样的系统？消化系统、神经系统、免疫系统、泌尿系统。哇，好棒！你看。啊，越来越少，越后面的越倒霉，好，对不对？想不到，对不对？啊，消化、神经、泌尿，还有什么东西？还有什么？内分泌？没有，还有什么？还有什么系统呢？啊，骨骼系统，对不对？啊，没有，皮肤系统，还有淋巴系统，等等等。啊，我们有许许多多的系统，啊，许许多多的系统。那这些系统啊，比如说人类来说，这些系统呢，想构成我们一个完整的一个个体，啊，构成一个完整的个体。那系统呢，是由许许多多的一个器官所构成，比如说消化系统，它是由啊这么多的器官啊所构成，来一起来运作，啊，运作哈，来扮演了这个消化系统的一个角色，啊，消化系统的一个角色。那只要任何里面的任何一个器官呢，啊，受损了，没办法发挥功能的。那整个消化系统就没办法能够，就不是一个完整的消化系统啊，就不是一个完整的消化系统。比如说呢，啊，有人呢可能啊，这个啊，比如说得大肠癌啊，那可能就切掉了，那大肠的功能就不见了，那当然就会影响整体啊消化系统的一个表现啊，消化系统的一个表现哦。那所以我们知道说，一个生物有很多很多的系统，每个系统啊是有很多器官啊所构成。那每个器官呢啊又有组织，那进一步呢最小的单位就是细胞啊，就是细胞所构成哦。啊，对不起啊。那我们接下来看一下，这个生物呢是由很多系统构成一个生物。那生物啊，接下来呢，如果说在同一个地区里面，很多啊同一种生物啊所组成的一个群体啊，叫做什么？叫族群啊，叫族群。比如说我们说，在国际会议厅里面，现在有人的族群，有很多很多同样的属于人，就是人聚集在一起。所以我们说这里有人的族群啊，人的族群。那我们说菩提树下呢，哦，在十二点的时候也有人的族群，很多人聚集在一起呀，哦，所以这个叫族群，同一种生物啊，聚集在一起叫族群。那我们说菩提树呢，有很多很多的群聚。那什么叫群聚呢？哎，这个注意一下，这个考哦，这个定义的哦，比如说我举个例子好了啊，就是说，哎，在我下面所形容的代表可以用哪一个名词来形容？那群聚呢？啊，比如说我们说菩提树下是一个啊所谓的群聚，菩提树下有人的族群吗？我们刚刚说过吧，同学会聚集在那里，有人的族群啊。可是除了人的族群之外呢，它还有蚂蚁的族群啊，它还有蝴蝶的族群啊，它还有草的族群啊，有很多很多的族群聚在一起，这是群聚啊，就是群聚哦。那如果说呢，我们现在又来提哦，比如说中午的菩提树跟早上的菩提树跟下午的菩提树啊，跟冬天的菩提树下是不一样的。比如说中午的菩提树呢，天气气温比较温和哦，那到傍晚的时候呢，气温就变凉爽了哦。所以一个地方，如果我们现在把这个物理化学变化的因素啊，比如说像我刚刚所说的气候的变数啊，把它考量进来之后呢，我们就可以说它是一个生态系，所以菩提树下是一个生态系，就变成说菩提树下有各式不同的族群，人的族群、蚂蚁的族群、草的族群，哦，那再加上呢，啊，它在当时候的一个气候啦、温度啦、湿度啦，把这些因素再考量下去，我们就可以说菩提树啊，它是一个生态系，啊，是一个生态系哦。那整个地球呢，当然有很多很多很多的生态系，那这么多的生态系在一起呢，我们就把它称为一个生物圈，啊，所以这是它一个架构，所以。从细胞开始，哦，到一个完整的生物，这是一个很有架构的一个系统。生物呢，哦，接下来它会形成族群、群聚、生态系，哦，这个也是有一定的一个啊，这个先后大小的关系啊，大小的关系。那生物啊，所构成的一个生命啊，是高度架构化的啊，高度架构化的。我们说生命的特性啊，第一个特性啊，是它是高度架构化的。什么叫高度架构化的呢？
架构化就是说，它由细胞所构成的一个生物，它事实上是有一定的一个生物有很多的系统所构成，那有很多的器官来构成一个系统，它有一定的一个架构啊，一定的架构，一旦这个架构破坏啊，就会啊这个生命就不再存在啊。啊，等一下的讲解会更清楚一点点啊，所以大家先知道说，生命是高度架构化的，是有一个 order， 有一个顺序的，啊，一个顺序的。自然界的所有的东西啊，都是趋近于啊最大的乱度啊，趋近于最大的乱度。你买了一个新的皮包，非常漂亮，可是用久之后呢，它开始就变形，到最后开始就破掉啊，开始就破掉。那我们说，比如说啊，这个哪个美国男同学的房间，他好不容易花了很多时间把它整理得干干净净、整整齐齐、漂漂亮亮，可是能够维持多久呢？啊，可能维持3天，或者维持5天。所以我们看到男生的宿舍、男生的房间都是这样子的，乱七八糟的啊，要维持啊整齐干净的机会的市场是很少啊，是很少啊。那啊，女生呢？哦，也差不多了啊，也是一样啊。所以要维持一个 order 是不容易的啊，是不容易的。那我们一个人体啊，要维持从细胞开始组织器官系统这样一个架构化，我们要如何达到这样的一个目的呢？要如何达到这样的一个啊这个结果，让你的啊生这种层次啊这种架构化能够维持呢？我们就需要有一个代谢作用啊，代谢作用，这就是生物的第二个特性。我们有一个代谢作用，代谢作用啊，比如说这个地方很简单的图，就是说太阳呢会照射在植物，植物呢就会吸收行光的作用，制造一些蛋白啊，一些。啊，这个淀粉啊，哦，那一些啊，这个果实啊，那接下来呢，它可能让一些草食性的消费者把它吃掉。它吃了这些草、这些树叶之后呢，它就可以得到能量啊，得到能量。那草食性的消费者呢，可能接下来被肉食性的消费者把它吃掉，吃掉之后，它就可以利用它的肉来得到它所需要的能量啊，所需要的能量。那后来这些这个动物啊，死掉之后呢，啊，被一些分解者像细菌、真菌啊，把它分解掉之后。细菌跟真菌得到自己想要的能量啊，那剩下的当然就是以热的方式来来消失、来散失哦。所以不管什么样的生物，它都必须从外界得到能量啊，得到能量。那这个能量有什么重要性呢？生物啊，为了生存呢啊，就必须啊从外界得到这个能量。比如说啊，我们看到这个蜜蜂呢，它会去采花蜜啊，采花蜜啊来得到它所需要的一个能量啊。那比如说你肚子饿了啊，会要去吃啊这个吃饭啊，吃汉堡等等啊等等。那我们来举个例子好了，我们把刚刚的架构啊跟这个能量啊来举个例子，让大家能够知道说为什么生命是架构化的。那这个代谢作用啊，跟我们维持这个架构化又有什么样的一个关系？啊，又有什么样的关系？比如说，我们知道我们有一个系统叫循环系统，那这个循环系统呢，包括心脏跟血管。大家也知道说，心血管疾病啊是非常非常严重的哦。在以往哦，心血管疾病啊是致我们这个国人哦致死率第一名啊，第一名。现在不是了，现在第一名当然是癌症啊，当然是癌症哦。那血管循环系统啊，它的主要的作用是什么呢？主要的作用啊，它就是心脏就是不断的收缩。把血液啊经由血管挤压出去，那经由血管把挤压出去送去哪里呢？送到身体的其他地方去，把血液里面所含有的氧气养分啊送到身体其他的细胞，让其他细胞啊可以利用这个氧气跟养分。所以心脏呢非常重要，它负责把这血液挤压出去，经由血管、啊、来运送。那如果说啊你现在呢哦可能产生了这个所谓心肌梗塞的情形啊，心肌梗塞比如说你的心脏呢？哦，有些地方呢，血管塞住了，血管塞住了。那血管塞住了之后呢？它就没有办法能够收缩，没办法能够收缩，没有办法收缩呢，它的血液啊就没办法送出来，就没有办法送出来哦。比较严重的心肌梗塞呢，你的心脏、啊、就失去功能，没有办法把血液挤压出去，没有办法挤压出去呢，很快的，你身体的其他细胞得不到这种养分的供应，比如说你的脑部。神经细胞得不到养分的供应呢，啊，大概5分钟之内，神经细胞就大量的死亡，啊，神经细胞就大量的死亡。那神经系统啊，一旦大量死亡呢，就开始啊，你整个身体的一个运作的协调性啊，就失去了，啊，就失去了哦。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啊，转过去了，心脏啊本身在收缩，对不对？它要把血液、氧气、养分啊，把它挤压从血管送出去。那心脏本身在收缩。它心脏细胞在收缩，它也需要能量啊，所以它收缩是把血液啊把它挤压出去，把氧气养分送给别人，但是呢，它自己也需要氧气养分，所以啊，这个心脏本身啊也有一些血管，哦，刚好看不太清楚了啊、哦，也有一些血管，
这些血管称为冠状动脉啊，主要是冠状动脉。它这些血管啊，也可以供应自己啊这些心脏的细胞的一个收缩啊，一个收缩哦。你要做功嘛，你要把这些血液挤压出去。我要做功，我自己也需要能量啊，所以它其实也有一种血管冠状动脉呢，会来提供这些细胞的一个氧气养分啊，氧气养分让它能够做功，能够收缩啊，能够收缩。那这个里面所说的就是，如果呢，你长期有这种吃油腻的食物啊，那你开始呢，血中的胆固醇啊开始累积的时候呢，到最后可能会使得你这个冠状动脉的血管阻塞，阻塞的时候，这个时候就出现一个问题喽，出现一个问题就是说。你要它收缩，把血液挤压出去，但是呢，供应它的血管本身是阻塞的，所以它我在收缩，可是我却得不到养分的供应。那得不到养分的供应呢，这个细胞接下来就会死掉，就会产生所谓的心绞痛哦，心绞痛，心脏会剧痛，然后呢，可能就细胞很快就坏死了哦，细胞很快就坏死。那一旦呢，这个细胞坏死之后呢，它就没办法收缩，把血液挤压出去啊，挤压出去哦。刚刚的内容大概就是这样子。那么这样的话，我们刚刚所看到的是一个循环系统，是一个循环系统。循环系统啊，它负责把氧气养分供应出去，来使得身体其他细胞可以得到氧气养分，可以生存下去，可以生存下去。那你现在呢？如果说你的血管发生栓塞了，发生栓塞就表示说呢，这个循环系统没办法发挥它的作用，没办法发挥它的作用呢。即使你吃了很多的食物，你有这个能量，你的吃进来的食物呢，被养分被吸收到血液里面去，但是呢，血液里面的养分没办法经由心脏的运作，送到全身的细胞去使用，所以你身体其他的细胞就会死掉啊，身体其他细胞就死掉，你这个血液没办法送到脑部去，脑部的神经细胞开始死掉了，死掉之后呢，脑部的神经细胞没有办法运作，可能呢你就没办法呼吸，因为我们的脑部的神经细胞啊，就控制我们的自主，我们的呼吸的行为就跟脑部的神经细胞运作有关系。所以呢，神经细胞死了就开始影响你身体其他的一个地方的功能，到最后呢，其他地方的功能开始慢慢的没有办法，比如说你没办法呼吸，没办法能够维持你血压的平稳啊，那你接下来呢，你就开始会死亡。所以整个生物啊是一个高度架构化的，但是任何一个地方一旦啊它没办法得到能量啊，没有这个能量来维持它一个细胞的一个运作所需要的话，这个细胞没办法存活，所以整个系统整个架构性就很容易崩解啊，就很容易崩解哦。我们刚刚说的讲的是这个样子。好，那我们接下来讲这个恒定性啊，恒定性。那生物的另外一个特性啊，就是恒定性哦。恒定性呢，就是外在环境啊，不管怎么变化啊，那我们身体里面会有一些调节的机制啊，调节的机制啊，然后来维持啊，让你这个生物体呢维持在可以忍受的范围啊，维持忍受的范围。比如说啊，这只小狗狗啊，跟着主人啊去外面啊这个运动，那这主人呢啊骑着脚踏车、骑着摩托车啊很逍遥，可是这狗呢就跟在后面跑死了，一路追着主人。那你可以看到它的舌头呢都快掉下来了哈，对不对？然后还流很多很多的口水啊，流很多很多的口水。那为什么会这样子呢？为什么它会一直不断的喘气呢？这只狗为什么运动之后它会有这种喘气的一个动作呢？事实上它是为了调节它身体的里面的一个温度啊，身体里面的一个温度哦。那这个恒定性啊，在下个礼拜我们马上就会讲到，我们就来探讨一下好了啊。比如说啊，之前有一位不幸的士兵啊，洪仲秋啊，就在军中啊被烧死了。我们下个礼拜啊就来讨论这个问题，洪仲秋到底是怎么死的呢？有人说他是被灌水死的，有人是他说他是被超然后不给他喝水死的，到底是喝水死的，还是喝很多水死的，还是说他是没有喝水死的呢？我们下个礼拜啊，再用那个例子来讨论啊这个恒定性的问题。好，那市场也是讨论水的重要性了啊，水的重要性。那除了这个狗之外呢，比如说我们也知道说有些像兔子啊，那兔子呢，它的耳朵啊，就是很大一片，而且布满了很多很多的血管，事实上呢也是有帮助于啊，它散失啊这个过多的体温，能够维持啊身体温度的一个恒定啊，温度的恒定哦。好，那这两张照片啊，其实就是说啊，我们不断的不只是狗啦，人体也是一样，我们不断的在维持我们身体的温度的一个恒定，我们的体温37°C。好，那来问同学一些问题好了，来，蔡孟哲在吗？蔡孟哲，在，我问你好了，好不好？那你如果运动，你去打篮球，那打完在打篮球的时候，你身体的体温是几度？高于37°C，低于37°C，或者等于37°C，高一点点，你呢？你觉得呢？
运动的时候，你的体温会上升还是会下降，还是不动？上升。哦，我们都运动的时候都会觉得很热，对不对？哈、哦，哦，其实啊，运动的时候呢，你身体的温度，内部的温度还是维持在37度C，啊、哦，37度C。那为什么我们有办法能够维持在37度C？啊，因为啊，我们喝了很多很多的水。那比如说这个人在运动，啊、哦，他排汗，流了很多很多的汗。事实上，这个流汗是要帮助你体温维持在37度C，啊、哦，37度C。下礼拜的内容啊，我们就会讲到，如果说你没有足够的水，你没有喝很多的水，那你啊不容易流汗的话，你身体里面的温度就会超过37度C，超过37度C啊，很快就会产生一些问题，像热衰竭、中暑啊这个问题哈、哦。那温度再高一点呢，就会破坏你身体里面的蛋白质，所以其实是非常非常危险的。所以呢，如果说你身体的温度没有办法适当的把它排解出去，你在运动的时候，你身体里面的液体，我们细胞跟细胞之间啊都有很多的水分，这些液体啊就会开始啊吸收你运动所产生的热量。那这些热量如果没办法适当的把它排出去呢，就好像是在一个锅子里面，你的水温度越来越高，你的细胞啊，你身体的细胞就会被煮熟了啊、哦，被煮熟了。那事实上不可能这样子嘛，对不对？我们运动的时候，我们的体温啊还是维持在37度C，因为我们有很好的一个恒定的机制来维持你身体在一个最稳定的37度C的一个环境。我们身体的温度啊，你只要上升下降0.5度啊，啊、哦，就可以造成很严重的一个后果啊、哦，就造成一个很严重的一个后果哦。那比如说冬天的时候啊，你会借由颤抖又发抖来产生啊这个能量啊，才产生这个能量哦。那其实呢，也是要让你的体温能够维持37度C。那关于这种体温的如何去维持在一个恒定哦，下个礼拜我们再讲啊另外一个题目的时候再探讨哦。下个礼拜我们讲到水的重要性，从我们在其他星球找水哦，然后来探讨它有没有生命的可能。那到我们身体里面的水扮演什么样的一个角色？哦，我们到那个时候再来讲哦。那还有一些时间，我们继续讲哦。那除了温度之外，我们身体还有哪些恒定的粒子？我们身体还有哪些东西必须维持在恒定的一个状态之下？啊、哦，恒定的状态之下。啊，来，黄杰，你是应该坐在这附近。我们还有什么粒子？我们身体还有什么样的一个啊东西必须要维持恒定？除了体温。你还想到什么？王佩你也想一想啊，王佩在哪里？好，你也想一想啊，有吗？还有什么？什么东西必须维持啊？王佩，你可以先回答这个。好好想，没关系，好。水分要维持恒定，水分维持恒定，事实上是维持我们身体里面的离子浓度的恒定。好，这个很好，下个礼拜我们会讲，水喝太多会水中毒，哎，喝太多水会水中毒，然后水中毒也会死掉，所以这也是很重要的一个答案。那您呢？你觉得有什么东西哦是必须维持的？温度啦。水分呐、啊，有没有同学其他例子可以随时提出来？比如说，快想到对不对？葡萄糖哦，非常好哦，哇，这个没有电了吗？啊，比如说葡萄糖啊，我们常常听到糖尿病，为什么尿里面出现糖就是不好呢？那血糖，我们身体的血糖啊，必须维持在一个恒定。你的血糖下降的时候，你就没有精神。我们刚刚说，身体自己，我们的啊这个动物啊的个体是一个架构化的，它需要能量，能量的来源主要是哪里？能量的主要来源是葡萄糖，就是葡萄糖。所以你的血糖浓度太低。就会出现这个问题啊，你可能就会昏昏沉沉啊，因为你的细胞没办法得到足够的葡萄糖当能量啊，当做能量来运作哦、啊，所以葡萄糖太低会出问题，葡萄糖太高呢也会出问题啊。我们要熟知的是，血中的葡萄糖浓度太高啊，接下来这个葡萄糖呢就会从尿液里面出现啊排出来，那变成糖尿病啊糖尿病。那你会想说，糖尿病
那没有什么啊，那只是把葡萄糖太多，那从尿液排出去那就好了嘛。那为什么糖尿病会那么严重呢？市长，我们现在知道说，血糖在身体里面的血液里面的血糖如果太高，久而久之就会造成你的器官的一个衰竭哦，那到最后会造成啊多重器官衰竭。啊，我们不讲那么多重器官衰竭好了，我们就举个例子好了。糖尿病的病人呢，哦，他如果受伤啊，就很不容易恢复，哦，不容易恢复哦。有些人，正常人可能脚不小心受伤呢，可能一段时间之后，几个礼拜、几个月就复原了。就是糖尿病的病人呢，哦，他可能肾受伤之后，他可能就需要截肢，哦，需要截肢，因为葡萄糖太高也会导致啊，你这个修复的系统啊受到一些抑制，那到最后可能会造成多重器官的衰竭，哦，然后造成生命的危险，哦，造成生命的危险哦。所以葡萄糖啊，也是一个。我们身体啊必须维持恒定的一个重要的东西哦。好，那算了，我们就不玩了，我们就讲，就现在这个地方下课。好，那就这样，谢谢大家，谢谢。